大家好，我是小熊嘟啦，十万个为什么开始啦。为什么荷兰被称为风车之国？有没有小朋友非常喜欢漂亮的风车呢？那有谁知道荷兰这个国家为什么被大家称为风车之国呢？在荷兰旅行可以看到两种独特的景物，风车和堤坝。荷兰的风车大约有四层楼那么高，车叶最长的有40多米，它们在海风的吹动下常年不息地转动着，为人们磨粉排水。风车成为了荷兰的标志，荷兰因而也被称为风车之国。在200多年前啊，荷兰的风车星罗棋布，总共有上千万个呢。随着时代步伐的迈进，现在大部分已经被淘汰了，今天可能只剩下千把个了，大多数已作为历史遗迹，分布在荷兰各地。在荷兰鹿特丹市附近铜皮镇的风车，每逢7、8月的星期六对外开放，为观众们表演，这就是荷兰有名的风车日。所以如果有机会去荷兰，一定要去欣赏这美丽的风车哦。